后来乡亲啊，这个高雄市长的补选，韩国瑜替李美珍来徛台。虽然李美珍也是选输人，也毋过韩国瑜徛台的时阵，有讲到讲食牛卵会当帮助查某人有心。我还想袂到，竟然是来带动着牛卵甲牛肉大抢市。这个牛肉上大宗的产地嘉义县农会，随着对着脚步来推出着送牛卵的活动，迅速来行销着嘉义出产的农产品，马上就吸引侪民众来带动一波的买气，这个牛肉的销售嘛对咧旺。蒸鸡蛋、蒸鹅蛋，回去蒸好了吃吃看，不知道怎么样。我老婆怀孕，她已经吃了多少颗？你自己跟大家报告一下。100多颗。她已经吃了100多颗鹅蛋，大家帮她掌声鼓励好吗？食牛卵这好用，唔管讲高雄市前市长韩国瑜，伊讲这话到底是不是有根据？即马牛卵有够称。来，谢谢。大家收听领真空包装的卤的牛仔卵，免费来摕，嘉义县农会限量100份，免5分钟就摕了啊！食牛卵会生囡仔，你敢要生？我无教，我嘛是生真济个安尼。不相信。韩国瑜的讲法，大家拢无啥相信，不过农会脑筋动了较紧。除了这个卵，大概当领到以外哈，他今天还有带了许多相关的鹅肉制品，大家都可以参考看看。嘉义县大拿是台湾主要的牛仔囝供应区，号称是牛仔囝的故乡，送牛仔卵成功行销在地农特产品。这几只啊，其实拜嘛足好看的，即摆迄个过来啊，中原普渡大家有兴趣拢会当哦开始订购。这2天呢，大家来买鹅蛋的这个销售呢，也成长了大概30%。生计偏远无去帮助到候选人李美珍的选情，颠倒促进地方农产品的行销，恐惊这是韩国瑜本人无想到的。